没有80的一个直线，所以我就画一个80的直线。它没有办法用圆角做，确定是没有办法，因为你要切那2个圆的话，可能性不高。因为圆角并没有要切圆，而且是正的，圆角做出来都是正的。哦，等一下我讲一下。哦，80。就是先把它中间的线段拉出来哈，然后2个都是直径的话，都切到直径来做。那这一个是80，那另外一个是40。外面这一个，我主要是要强调是外面这一个，这个不可能。你的圆角怎么做出来哈？其实都会是正的，或者是这样，哦，或者是这样的。那可能等一下，哦，它要AutoCAD 关掉，等一下，我再装别的软件，先挪开一下，等一下再管它。好，所以举这边为例的话。这边其实比较可能可以做得出来。那你要圆角的话，假设你这边要做圆角，那其实就是圆角。然后，半径的情况要先设定。哦，如果这边选一下，其实这边就可以做得出来。但是这一边的相切的情况就比较麻烦，因为它是一个很大的半径，你光选这2个圆做不出来。哦，半径改100哦，然后你选这2个圆，它做不出这样的情况，因为它相切必须要切到外面去。你如果真的要做，我看看有没有办法选到这里来，选到这边来。还是没有办法。最大的圆大概就在这边，也就是它的圆心跑得很远，这个是一个圆哦，它圆心在这里，拉得非常远，所以其实不大可能可以做得出来，因为你的圆心的方向，如果你硬要做，就只能一直调整你选东西的位置。例如说，你的圆是这样子，所以可能是这一边。那其实也是一样，你选到哪一边方向都没有大的改变。哦，这边是固定，假设不信邪就是多试几下。这边吧，你可以看到大概都朝那个方向，所以比较没有办法，因为你要这样子切，你现在要这样子切，那圆心要跑到这边来，那其实会有困难，会有困难。我确定是做不出来，所以这个要特别讲一下。好，那看一下倒角，有一个东西要解决，而且也要讲解。好，那我就做一下第2题，你看一下第2题。倒角。好，那我就先拉一个线条哈，79，底边79，然后这边43。那这边多少无所谓，等一下，先从这边拉好，然后这边98，然后44，然后下来，好，先做这个倒角，先做这件事。倒角里面呢，有一个叫做修剪，一般来讲，我们通常倒角就是要把，假设我这边倒角，那就是这2个一定会被我删掉，那这个就叫修剪。如果你不修剪，这2个就会留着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做这一块给你看，照题目上做的给你看，所以它的倒角的一个是12，一个是24，一个12，一个24 ，OK。好，那我就距离先设定12。好，12，24，因为我假设那边是第一距离，然后这个是12，然后修剪模式改成不修剪，好，然后这边是24，这边是12，所以这2个就会存在，不然其实一般的做法这一个会被删掉，
我现在画的 L 的这两段线会被删掉，这两段线会被删掉，所以你要选择这个修剪模式是不修剪，不修剪，那这个就可以被保留下来。那一般来讲，通常是要修剪，通常是要修剪。OK， 好，那像下面这里，你就要修剪，你就要修剪，所以你现在进导角，你的模式先改，模式改成修剪。然后呢，这里因为给角度，所以你这里要输入角度，这个是比较少用的方式，圆角妹这个方式所以导角我特别讲，但是圆角也有修剪跟不修剪，这个就不用特别提好 A， 好，角度呢是指第一条线逆时针旋转的角度，所以第一条线是15，它逆时针旋转是37。好，所以角度37以后对不起，它现在是应该角度了，角度，等一下再一次，然后第一条线是这一条线，第一条线是这一条线但是你先打角度，那长度是15，角度是37，好，所以第一条线选在这里，那第二条线在这边，好，我们量一下角度，角度会从这边拉出来37，然后距离这边是15，没有问题。好，我们做这里我现在要做这边我现在做这边，所以再一次，那一样用角度。好，你注意，它现在给你的线段是25，所以以那条线的角度是30，以那条线的角度是30，这样子看，所以你现在长度给25，然后导角的距离是30，就是你切掉的情况的角度，所以这里你切进来的角度，你要切掉嘛，你如果往这边就不是切掉，你要对原来形状去切，你不可能往外增加了，这不可能，不是延伸嘛，不可能往外增加，所以是往里面，所以这里的角度要这样子算，这里算30，那你如果要量这边是150，这里是150，这里是150，那如果你还是不行啊，其实还是要往内算，往内算，所以这边的情况就是大概是这样，所以这里我主要讲的两个东西，第一个不修剪的模式，第二个用角度产生的导角，好，你来试试看这个题目看看，等一下我讲第一题等一下我讲。